你就是拉面神探。啊，对，他就是大名鼎鼎的拉面神探。素面一碗，加个溏心蛋。不做，浪费食物，我不伺候。今天这面碗吃定了。让开，你不做我自己来。让开。陶大人，张屏带到。站好了，不好意思。陶大人，您找我有什么事儿吗？大理寺招工的事，知道吧？知道。本官今天叫你前来，就是想请你来大理寺帮工。你虽无功名在身，却已是小有名气的拉面神探。若是得你相助，我大理寺重振有望。我愿意来，我愿意。这儿就是暗毒库了，以后你就在这儿办公了。樊厅主不告知，我们现在大理寺还有哪些急需处理的陈年旧案、疑难怪案或是未解冤案呢？方便我归纳整理。张平啊，你知道这暗毒库的帮工到底要做什么？当然是整理卷宗，协助破案的。我知道。我想你可能是误会了。这帮工啊，就是来洒扫的。这怎么这么大的风啊？别把凤凰给吹坏了呀。我的娘，凤凰起行，天降凶兆，必有血光之灾呀。你知道那日我为何非要与你置气吗？因为你说我纨绔，这两个字正中了我的要害。你要知道，这个世界上不是每个人都可以按照自己的意愿行事的，所以张平，我羡慕你，羡慕你能认真的活着，做自己想做的事情。刁民张平胆大包天，竟敢散播谣言污蔑当今太后，拿下！我没有散播谣言，不是，我没散播谣言。走。叔，你们竟然动我思想！放开我！你这狗官竟然动我思想！张平，你现在只有一条活路，就是亲自出面澄清谣言。城中流传的谣言都是你哗众取宠、肆意胡说。我没有散播谣言，澄清什么？你到底是澄清还是不澄清？我没有说谎，澄清什么？好。还是个硬骨头，我看你是不见棺材不落泪，关进去！放开我！本官给你最后一次机会，凤凰头到底是不是真的？假的就是假的。
再不开口，你永远没有机会说话了。王大强，你身为朝廷命官，竟敢动用私刑，按律该当何罪？兰侍郎，你还有闲心喝茶？莫文，此次公差可还顺利？你别给我转移话题。张平不懂事，你也不懂事。他要去查询真相，你干嘛非要趟这趟浑水？这差事如果搞砸了，你想过后果吗？你这十年的经营怎么办？谁知太后突然赶来，正好撞上了。还给我故作镇定，你若不急，为何今日分的茶没有莫伯？不必了，张平，是我要废下这个案子，才惹出这么多事儿。找不到幕后主使，我一力承担。你承担？你承担得起吗？横竖就是一死，你上赶着死，我眼都不眨一下。你以为只有你自己吗？啊！莫文，别拦我。那也不是你诬陷他人的理由。张平，你少说两句。你让开！如今要死的不只是你，还有佩芝。你当真以为太后会放你一个世子出来查案吗？你倒看得起你自己？要不是太后想治柳太傅的罪，你现在已经死了。是佩芝抵上了身家性命，才换了这两天的时间。若此事不能如太后所愿，佩芝也要以命相抵。兰大人，经查，礼部侍郎兰珏纵容门生张屏造谣生事，藐视太后，按律当斩。今日午时于法场斩首示众，以儆效尤。兰大人，对不住，不怪你，你尽力了。张平，如果可以重新来一次，你还会查这个案子吗？我会查，但是我不会牵扯到大人。你能固守本心，才不枉我舍命保命。可是，倘若追求真相也是错，那错的便是这世道。该上刑场了。父亲，部下紫兰珏又来叨扰你了。孩儿无忧，不能为你公开立碑设灵，时时扫洒祭拜。
可笑我汲汲营营二十载，到头来还是一场空。若我不能为你洗冤证明，我苟活至今还有什么意义？当然有意义。只要活着，就还有希望。再想想其他法子吧。路都断了，只要继续查，总能发现线索。乱文大人，虽然还没查清楚当年到底发生了什么，也不知道你到底是好人还是坏人，但我一定会努力查明真相。张屏，干嘛呀？来帮郎大人调理胃疾。我们府上请了郎中啊，就不用你帮大人调理了。郎中送药，我是食补。对，东西我们都带了。这，哎，行了，刘云大哥，给。给张忠盛个劲儿。我张忠做饭可好吃了。食不足量，菜未动，粥一口。兰大人，大人冷静，大人冷静！你没救着他。我迟了一步，但我找到了这个。你不如让我给死在密室里。大人，我们还可以找其他线索。我在老兰大人牌位前发过去。住手！哎，大人，哎，你与我是仇人吗？若杀了我能够解恨，大人只管动手。
大人，他全身伤得很重啊。想要这支香囊，那我把香囊给你，你就不要再哭闹了。看来你在京城的事还远远没有结束。先揭发张平也就算了，现在连这个小畜生也搞不定。报警！胡先生，胡先生来了吗？快让让，快！这湖上的事，一定是镜湖先生的锦囊。共怨秋闱，鬼有有鬼，有鬼有鬼，有鬼，这是什么意思啊？又是什么意思啊？不知道啊。5096，千万别让我抽到什么鬼友啊！明天就要科考了，却遇到这档子事儿，蓝大人应该怪头疼的。一会儿抽签的时候，咱俩要遇到他该……蓝大人是考官，我们是考生，入场就好了。我看可不入场吧。这当初啊，我可听说有人天天出入蓝府，跟蓝大人怕是什么远房亲戚吧。本官乃京科主考，礼部侍郎兰珏，现抽取京科试题。哎，快看，在那边，上面，在那儿。快看，京科先生在帮我们。对，是不是京科先生又有什么飞机？快看，这边有动静。啊，这是锦囊，在那边。师傅接着。请坐。
敢问先生如何为我解惑？凝神静气，详看此物，一切因果尽在其中。兰大人，牛儿醒了要吃草，南边上面草儿好。嗯哼哼哼哼哼，兰大人，你吃吗？兰大人，你要是不吃的话，这碗我也吃了，有点饿。先放着吧，我待会儿再吃。那要快一点，不然一会儿就凉了。本官自请夏雨，是为了稳定科考的局面。你又是为何被关起来？陈子章死了。还有一个人可以帮你吗？没钱快滚，别在这碍眼。不是，这就是你们拜米楼的待客之道。哎呀，这不是兰大人吗？哎呀，兰大人，快请，快请。你也进来吧。这卷饼的配菜虽是随处可见的食材，但入口甚是鲜美。我儿时最爱这一口。张平，今日多亏你找到证据，才能识破马莲的诡计。我。张平应该是饿坏了。大人，请您先用膳。好。大人有胃疾，挨不了饿，您先吃两口垫垫肚子。今天幸好有兰大人，
要不然接香姑娘也没那么容易改口。你也会这种吃法？嗯，这吃法你是从何学来？好像很小的时候有人教过我。这是我儿时自创的。张平，无论镜湖先生说出什么答案，我都不会也不该再迁怒于你。那时你说的要一直查下去，这话可还作数？吃吧。显灵了吧？又是陈秋雨冤情要素，借此逼痛来转告我的。是啊，是啊，是啊，对。锦湖先生有说，我们今日祭拜陈兄，必有异样。我们要替陈兄主持公道，所以一定要有人去打招。到宫门上书。对对对对，宫门上书。陈兄伸冤，伸冤，陈兄伸冤。蓝大人不必再问了，他不可能是穆医生。我自幼看穆叶生的话本长大，去过他书中写的各个地方，还将书中不实的推论都一一列举了出来，就是为了有朝一日能够进大理寺和穆叶生当面对谈。但如果穆叶生只是一个在书中编织谎言之人，我宁可从未看过他的书。什么倘若人人关心真相，黑夜便无处可藏，真是可笑。睡得很香，像个不谙世事的婴儿，已经没有任何防备了。我可以不过去，但你要回答我几个问题。你刚才说好久不见是什么意思？你也是摩洛族人吗？你只需知道我确实为摩洛族而来。20年前究竟发生过什么？前尘旧事过于沉重，待我计划达成，你定会明白各种因果。